今天我们来讲鸟儿们 ，birds。这是那个粉红色的那个大大的腿很长的鸟 ，flamingo， 对吧？火烈鸟。这个是一个很小，有时候在我们家窗外能看到特别小，翅膀扇最快的 hummingbird， 蜂鸟。birds， 这个很漂亮的树枝上有不同颜色的花，对吧？白色、粉色、红色。树干上呢站了不同颜色的鸟，对吧 ？Blue jay 蓝鸟，黄色的鸟，棕色的鸟，棕色鸟肚皮是橙色的。然后它们飞走了。一天早晨，他在打开的窗户外面，我在打开的窗户外面听到了鸟在唱歌，听到鸟吱吱吱吱吱这样唱歌，对吧？在窗户外。鸟儿呢，可以是可以是黄色的 ，yellow， 可以是蓝色的 blue， 或者是棕色的 brown， 棕色哪吒茂茂的颜色就是棕色，对吧？或者是红色的 red， 或者是绿色的是 green， 可以是各种各样的颜色哈。它有的时候也是会写，可能是黑色的，对吧？它们的眼睛、它们的羽毛，或者只是它们的这个形状，看起来是黑色的。有的时候它可以很大，像那个火烈鸟一样，对吧？腿非常非常长，个子很高。或者呢，像这个小蜂鸟一样，就很小很小，真的就非常非常小。或者呢，在它们中间的各种各样的形状都可以。猫头鹰，对吧？这个是海鸥吗？麻雀，还有各种各样的小鸟，对吧？哪吒猫头鹰怎么叫来着？我们前2天刚学过 ，who， 对吧？猫头鹰这样叫。我有一次呢，看到有7只小鸟，在一个电话线上，就是有时候小鸟会在这个电线上就在那站着，对吧？它们也不动，它们就站在那里一动不动，它们还是一动不动。但是它刚刚朝另外一个方向看了一眼，它刚朝旁边看一眼，再回头看的时候啊，小鸟儿全飞走了，线上一只鸟都没有了。你想象一下，如果说小鸟飞过去的时候，会根据它们的尾巴的颜色留下一条一条的线，那天空中一定是这样的，对吧？有那个鸟这样飞过去就留一条线，这样飞过去就留一条线。棕色的可以这样直着飞过去有一条线，黑色有一条线。天空中会有各种各样五彩斑斓、曲曲弯弯的线，对吧？因为有鸟儿不停地从上面飞过去。或者呢，如果说天上的云朵像鸟儿一样，那也会很酷，对吧？你看这些云都像鸟儿一样在飞，对吧？或者说晚上的时候，像鸟儿一样这样蜷成一团在睡觉。这个作者好有想象力，对吧？哪吒也很有想象力，觉得那个，觉得那个南瓜是那个车的茂茂，对吧？这都是想象力，你想得很好。在冬天的时候呢，一个鸟儿在树上它看起来好像就是一片最后没有掉落的红色的叶子一样，对吧？这个小鸟它就像是这个树的叶子一样。或者呢，有的时候这个树上有很多很多的小鸟，同时有很多很多的小鸟。然后呢，如果它们同时都飞开的话，有的时候因为旁边来了人，它会同时飞开，会怎么样呢？ Surprise！ 你感觉好像就是这个树在对你喊一样，对吧？因为所有的鸟一下就都哇飞出去了，你感觉好像就是树在对你喊一样。他说，如果说我是一个小鸟的话，那我就会问其他的小鸟，当下雨的时候，
当下雨，他们不能回到自己的巢的时候，他们会去哪里呢？你看，开心，这是天气很晴朗的时候，到处都是鸟，对吧？如果下雨的时候，你就看不到小鸟了。所以说，他很想问，如果说他自己是一只作者，如果是小鸟的话，他想问别人，如果小鸟下雨的时候会去哪里？他呢，这个作者这个小女孩，她喜欢假装自己也是一个小鸟，她这样把手臂这样展开，这样跑，对吧？她觉得她像小鸟一样在飞，虽然她可能不能真正的飞，但是她可以，但是她可以干什么呢？我们想一想，她虽然不能像小鸟一样的飞，但她可以做什么呢？它可以像小鸟一样的歌唱，对不对 ？I can sing。你看，小鸟在窗外唱歌，小朋友可以在家里唱歌，像小鸟一样。好了，今天就是讲了各种各样的鸟，有各种各样的颜色，各种各样的大小，然后作者也很有想象力的想，如果小鸟飞过天空的时候，会根据它们的尾巴留下轨迹和颜色，那天空会是什么样？如果天上的云朵都像鸟儿一样，那会怎么样？然后有的时候呢，鸟儿在树上，感觉就像是树的树叶一样。还有想了各种各样的场景。我们人虽然不能像鸟儿一样飞，但我们也可以像小鸟儿一样唱歌，对不对？好，爸爸爱你，拜拜。